很好，好简单。在这个宁静的夜晚，我们要做一些不宁静的事情。好了，您说。我可以现在吗？谁先来？我石头剪刀布。小弟，你的任务是让对方喝3杯水。喂，你现在在上课吗？我没有上课。我跟你说，我现在就你去喝3杯水可以不？就是你听我的，好不好？你听我的。你喝3杯，对，喝3杯。好，喝3杯水。喝3杯啊。知道我在喝。好了，喝完。第1杯，第2杯呢？3杯就喝了。你发誓？真的啊。你再喝1杯。你喝4杯，好不好？你是不是整不我呀？没有，你喝4杯，你听我的，好不好？你首先是整我们的友谊是跟我玩到你。我几年的友谊就因为1杯水吗？好了，我喝完了，我现在喝完了，我给你发誓我喝了4杯了。好，回见，辛苦。然后就没有然后了。然后跟你说喝水，然后是每天必须要喝的。喝了水，你的嘴皮可以不用干，每天都保持很润。然后喝水还对身体有健康，你知道吗？我就是担心你的健康，而且最近重庆的天啊，我觉得不还行，不怎么样，你知道吗？就得喝水，你知道吗？而且我看你这么虚。好了，我上个厕所，拜拜。我也想来，剪刀石头，我也想来。剪刀石头帕子。说下，冰岛双人游，不要让他去，但是我们还要对方去。为啥呢？我跟你说个事情，我现在人气爆好，你晓得吗？我中了一个冰岛双人游给，然后我肯定去不到了，我现在在北京，你懂吗？我就想到把一个机会给你嘛，就是说你先留他，那时间段是可以随便去的，就双人游可以去7天，包吃包住。我真的我中了冰岛双人游，我把那个截屏给你看过嘛，真的冰岛双人游7天。好，你去哈，你只要如果说你有时间不去哈，好。好，客气。好。还好，很牛。还要什么？面1000元。这1000块钱。谢谢啊。谁？搞那个，给飞哥。喂，在不在？就是，我想借你1000块钱，真的。什么？你们好卡。喂，在不在？你在不在？切断线拒绝了，不知道那个他直接挂掉了，一句话都不说，默默挂掉。故意的。我这个咚你一下就很任性了，借了1000块钱，这就是3年的友情，1000块钱没了。喂，在不在？就是我想问你个事。借你1000块钱，大不大？借我，你借我1000块钱，我1小时后还。我有用。或者你叫你妈借你1000块钱，然后你再借给我。行不行？
用积分换过了1000块钱的话费，现在要200卖给对方。喂，我跟你说个事情，好事情。恁个呢，都是今天我公司都是联通公司跟我说，他说我的积分可以换过1000块钱话费，然后问我绑哪个的电话号码。我跟他说，我说你先等我一下，然后我之后给他个答复。能够，反正我现在不是很需要的1000块钱的话费，我200块钱卖给你啷个样？你要不要嘛？哎呀，要是友情价200块钱卖给你。我操！10块卖给你。恁个，我先把那个1000块钱给你弄过来，我先绑你的电话号码，然后你后头你看到起100的给我，或者几块钱慢慢还给我就行了。好嘛，我去找下一个人。好，我去找老鼠。拜。你应该给他说，你如果不要的话，你200块钱卖给他，他可以300块卖给你。怎么样？我是不是可以再找下一个人？还是我失败了？失败了。这老鼠，你没有代号啊？你说吧，你的代号叫什么？你的代号是什么？老鼠。肯定还有袋鼠。你是啥呀？二熊。这个你是熊。二熊。这样对方推销售价300元的午餐全套另一个。喂，老哥。喂，你干嘛呢？哎呦，学习呢？我这个地方有一个好东西啊。啊？那个有一套午餐练习册，你要不要？First blood。不行，就是他这个，你你可以买给我。Double kill。怎么可能？300块，很便宜的。涨价了，300块。午餐练习册现在300块，全套。Triple kill。那你咋这个？那你得给我钱啊，300。你得给我钱300。你一会儿给我发，好不好？网不好，不行，300不行，你先找300给我，你要么挂了。Your turret has been destroyed。新哥，到底是熊哥？卡，有点卡，只要1条钱就卡了，你知道吗？对啊，1道钱300，哎，我有点卡，对不起，再说一次。他没钱是故意的啊！是吧？我是流浪猫，公司不让养，拜托对方寄，这个好简单。为什么你说钱，大家听了都不好？不知道啦。你给我打，我也打给熊哥嘛。哎呀，网怎么那么卡呢？听话。你哥那个太刻意了。绝对故意的。他说你要寄你就寄，然后就咱家就是说给他他倒听得挺清楚，但是要钱。为什么？要钱的时候，选择性清。选择性网卡。拿都不行我电话。哎，干嘛？那个，我跟你说个事情哈。我跟你说哈，就是呢，今天有只猫儿，它突然，我昨天睡觉的时候没关我那个窗子的门，
然后他就跑到我房间里面来了，然后呢就捡了只猫儿，然后就是，但是公司不让养，你说我要不要就把它？我就想呢，要不然把它寄到成都来，然后再说，也就同意一下嘛。我觉得可以，其实真的哈。哎呀，好乖哦，我跟你说。那我寄给爷爷嘛，可以噻。等于你的意思就是不要，你就要了。哎呀，真的。你要嘛？你要嘛？哎呀，真的是咋个那么烦呢？我就把它寄到成都来就 OK 了，行不行嘛？行不行？好妹儿。不看了，对了，我还有事情。哎，你咋还上纲上线了呢？还不了？那你到底要不要嘛？你要了，我让你天天看。对了，那不要了。好，拜拜。那天我8点好像说。哎，我也想要加菲猫。对的，我捡的就是只加菲猫。要得。哎，算了。你这不能，哎呦，我真的是，我都跟你说了的嘛，我未必逗你耍说。咋个？你的任务是太紧了。那就是亲人朋友。喂。我最近研究声乐出了点问题，我想让你试一个东西，就是我想给你唱一句哈，那就是青藏高原。来，你试下嘛，要不？我觉得我那句唱不好，我本来微博要发那首歌，但是公司说我唱得不好，我现在就很纠结，我想让你试一下。豆腐干那句噻，你试下嘛。不重要，你试下嘛。你不是平时是歌王吗？没事，你随便吼嘛。我觉得我很欣赏你的平时唱歌水平，其实我都是一直没跟你说而已。可以，我觉得可以。我觉得你发挥了平时1/3的水平，其实，但是很不错了，其实真的。好了，刚才呢，我们那个获胜的3位同学，你们3个人可以对没有挑战成功的4位同学提出一个要求，然后他们还是通过打电话的方式把我们这个要求给完成了。可以 ，OK，可以了啊。决定了吗？决定了。是什么？打给他们的妈妈，然后说妈妈我爱你，然后妈妈要回复宝贝我也爱你。
啊，好吗？妈妈，我爱你。好，没事啊，没事没事，你干嘛呢？我也爱你吧。我呀，我刚给月经喂完东西，然后现在这会儿在收拾它的毛，掉的蛮挺好。哦，他这会儿打电话来，吃过饭了没？吃过了，吃过了，吃过了。吃过了。嗯，对。你们可以去超市买点菜啥了，然后回来有时候可以自己做一点。嗯，好好 ，OK，好，好，那我一会儿再给你打啊。一会儿考虑吧啊，咋不说了呗？我等会儿再给你打过去，等会儿再给你打。好，行。好，拜拜。好。可以。啊，真的是。喂，妈妈。哎。妈妈，我爱你。这是怎么回事？没有啷回事，就是给你打个电话了嘛。耶，啷个嘛？最近在屋头待得啷个样嘛？在我待就是想你噻。啊哈哈。妈妈想你，除了想你还是想你。哎，我都跟你说了，你没得表示嘛？好，宝贝儿，妈妈也爱你。啊哈哈，收到了。你是哪位团的？是啊的。也是，从那边的妈妈我爱你。也是不进去。不是，想起来了。但是我感觉今儿你心情特别开心呐，高兴呐。今天心情肯定好噻，就是今儿有很多让我很开心的事情。说让妈妈也跟着开心下呀。比如说，妈妈也对我说：“宝贝儿，我喜欢你。”妈妈一直都是个噻，宝贝儿，我喜欢你。妈妈一直是这样子，好不好？我晓得。妈妈现在有点事儿，我等一下给你打过来嘛。好。拜拜。喂。妈妈，我爱你。我都这样子跟你说了，你是不是应该回应我点啥子呢？很好。我应该回你个啥子啊？我应该回你，我想一下，我应该回你个啥子呢？我提前祝你生日快乐。还有点事情，我等下再打给你啊。好事，等一下再给你。100嘛的给我打电话，我用的电信，1万号给我打电话了，他说我中了个冰岛双人游，我等一下来找你。我套路出太这个女了，我打了。我要给我妈，我真的，为什么我给我妈打电话，她就突然就是画风突变？咱们，我欢迎说老师啊。妈妈，我爱你。谢谢儿子，我真的很想你。我说我爱你，你来说说。说我也爱你啊。你靠哪在哪？我在这呢。快点是不是？哎，想我吗？很好。安曼，你吃饭了吗？吃了。我就听了你这口音中了呢。你说啥那会儿口音不会懂啊？
我那个处理话可严重了。我光在北京，我外来重庆口音。哎，下拐了嘛？啊，有事了。好了，拜拜。拜拜啊！挑战成功哦。好的，那么最后呢，大家还是都是挑战成功了。对，这是这么简单。对，最后这个挑战呢，其实给大家安排这个挑战呢，一开始是娱乐为主的，但是没想到后来呢，突然就转向了温情向啊。那么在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呢，也不要忘了给自己的朋友和家人，经常联系，对吧？传达自己的爱意。好的，那么我们今天就到这里了，大家辛苦了，再见。